好，3组。好。明天中午的那个。地上还拆的，可是大家的包包都放不下东西了。我的发起码已经爆炸了。我们拿到我们的饭。第二小队谁？要拿土。我的裤子太松。我们的早餐长这样，这是什么？蛋饼跟水煎包。对。这个太有菜了。挺好。现在到登山口要准备整理东西要上去。我们现在只走了第1段，然后就很累。李佩柔笑一个，李佩柔。佩佩。累吗？我们现在走完第2段，然后呢，我们在休息。拿一个前锋一宿。那个吃香。口哥累吗？口哥怎么可能会累？家居累吗？口哥就不敢累了。你还不算。要谁先弄发的？就是有一批是直接这样子。现在下雨的话，我们要穿外套，还要套背包套了。啊，我的脚脚，很冷，对不对？超级冷。我们刚刚要穿袜子走过那个水。家居还好吗？脚冰到好痛哦。超冰的，对。我们刚刚差不多4点多的时候到达这边，然后搭帐篷，但是一直下雨的关系，所以整个帐篷都湿掉。然后我们刚在里面换衣服，然后全部都潮湿。然后这是我们其他同学的帐篷。然后现在要开始煮晚餐了，但是真的很冷。然后有一些同学要去取水，下面有溪流。我们要吃泡面，因为太冷了。然后我们要煮热水，然后就要泡它。佩佩，你要吃什么？我要吃宫保鸡丁。要老的重的，请你把它调整一下，把它拉成那个上面，尤其是那个不要让它跟内脏贴着，哦，不要让它跟内脏贴着，两侧前后这样给它拉。泡面泡好了。Itu batu sini kumis kau pahamian nikdi。我先收一收东西好了。我们现在要煮水，明天要用的水。现在是早上6点半，然后我们终于到通讯点了。我们从昨天下午就没有讯息。那里佩柔一笑一个，耶！佩佩，啊，我的头好好笑哦。拜拜，上面有泡面。我们在不知道哪里。我们在足球场。 지치고 벼는 나그네여 우웻토리
这样，那你这大概能看吗？ You just get my heart pumping every time that you hear around me. 노래 소리가 들려 나와. Yeah. 오늘 너를 calling you. I'm always so excited to meet you. 내 향기가 널 먼저 찾아가. Yeah. 눈 감아도 기억나게 어디 봐도 따라갈래. You're so delicate 거품 속에 수많네. Oh, you make my heart melt away. You're softy 구름 같아 이건 말로 설명 못해 You got me 이미 우리 저기 멀리 높이 있네 풍선 같이 Have you right here in a basket 你想要晒衣服啊之类的，待会我们在那个嘉明湖的那个坡哦，可以呢这个比较多的时间留给这一个嘉明湖，因为我们折返时间是12点就要开始折返了哦，所以快要10点喽。因为待会那个水呢哦，我现在要戴帽子，因为太阳太大。看同学呢哦，这个痛的。 6块。我们现在大家在休息，刚刚在对面的山，现在跑来这里已经那么远了，应该也半身不遂了。没有办法在水边，天哪 ！Bever 来中间，第3小队到达嘉明湖，成功！ 找回我们的帐篷了。那我觉得太早，是拿去营地洗，然后我肚子都在吃鲜贝。拿着我们的拖鞋，然后要去那边。把我的鞋子洗好了，现在要卷裤管。这个水超级太冷 ！Oh my god！ 马夏拉关，马夏拉关。 伊拉拉拉比哈尼杜。来嘛，上来，乖乖乖。帮我打开。我们现在要拆帐篷，待会就要出发了。今天终于要回家了。You just get my heart pumping every time that you hear around me. 노래 소리가 들려. 用一个法圈绑上登山杖，就可以做自拍。对。太强了！营地，拜拜。拜拜。现在休息时间，等下要下坡了。我们下山了，终于。对，然后我们现在要去搭车，我们要回关山火车站了，然后大家就可以回学校。耶！我们好棒，李佩柔，我们是开心校一个。然后我们在抽。我们在那边抽抽签。